辉当选，特地到玉皇宫还愿。被问到就职典礼的摊贩规划，他这么回答：那天会想要再多增加摊贩的位置，就是社会局。其实应该是观光局，韩国口误说成了社会局。就职典礼当天，现场开放120个摊位抽签，有不少摊贩已经准备好要熬夜排队。人生都带来了。对啊，把体力给准备好，明天准备去抢一波。我的工作人员全部都带过去，这样子我就比较多的名额，想说看能不能抢得到、抽得到。韩国过去的造势活动，摊贩都很赚。之前都是现场占位，这一次改变模式，8号上午10点到10点25分发号码牌，现场抽签。不过还没开始抽，不少摊贩都有耳闻，已经有转卖价。一个位置是800嘛，对不对？他可能去排到了之后，他可能会转卖。转卖可能几千啊，或者上万，有人叫价上万都有。有人可能会转卖成2000啊，2500。如果一个摊位只收取800元的搭棚价费用，倘若真的转卖上万，等于是超过12倍的暴利。从空拍图来看，规划爱河边五福路桥到国宾饭店这一段，总共120个摊位，被外界形容僧多粥少。有摊贩担心，恐怕会有人发动亲友团来抽签抢位，这波韩流财最后会不会肥了排队黄牛？外界难免有疑虑。三立新闻许世良、何胜峰高雄报道。